好啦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个台中航工科技大学的餐理系甲食品科学系的师生，参加到加拿大餐饮线顶的比赛，摕到真好的成绩，11题金牌、4题银牌甲1题铜牌。尤其是学生吴湘豪甲陈俊廷，因为厝内无真好过，长期拢是半工半读。这届靠着为至亲家属做这个欢腾的作品，甲西餐的料理，成功来掠到评审的心。金玉体作品《菊花草》，粉红色的欢腾鸡卵糕，顶面用真水的牡丹花。这个作品是学生吴湘豪要献给妹妹的作品。另外，影片内底学生陈俊廷，他会煮蓝莓酱、豆打牛排，做妈妈上爱食的口味。两个人透过料理展现对厝的人的爱。参加比赛都摕到金牌和银牌好成绩。从我有记忆以来，妈妈就喜欢吃酸甜的口感。把这次的作品献给妈妈。牡丹的话，就是代表她的富贵，所以在希望她嫁出去之后，就是有一个地位在。两个人哪读册哪做事，摕出来减轻真侪负担。啊，亲像因得奖的各10几个同学，即摆香港科技大学餐饮系和食科系参加2021年加拿大国际餐饮比赛，拢总摕到11题金牌、4题银牌和1题铜牌好成绩。毛学生啊，伫咧短短2个月时间内，就参加4场比赛，有中餐、有西餐，真正无简单。现在刚好有一些学校有举办，那我们就刚好趁着机会去参加，也是对自己的磨练。就是一直练习，就是增加速度啊，或者是美感、摆盘的美感，然后到最后得奖，就是花了很多时间去练习。学生挑战参赛来提升家己的能力，嘛利用疫情这段时间点。加训练参加一寡比赛，提早为未来做好准备。